点进视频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！把你们家的擀面杖都扔了吧！今天给大家带来一口板全自动智能面条机，只要把面粉和水倒进去，机器就能自动完成，操作非常简单，和面擀面一次成型，多达10几种花样，宽条的、窄条的、圆条的都能做，还能做饺子皮、馄饨皮，也可根据个人口味做鸡蛋面、蔬菜面、杂粮面，营养美食自己做，干净卫生看得见。如果你也需要，点个红心关注我，评论打出我喜欢，直播间我们一起。